小猪 AI 的国际站团队空间招募中极品，破线应用任意玩，工作流任意下载，不用再到处求资源，不用再愁节点报错，进来就是 VIP 待遇，玩到爽，下到嗨。名额有限，聪明人已经冲了，你还在等什么？今天的工作流还是围绕贝尔尼尼 S2V 这个模型来做的。今天的模型主要是在昨天视频里所讲的工作流的基础上，增加了for循环，增加了背景音效，增加了自动获取遮罩和加入了一个重要的输入节点，主要是这几块。贝尔尼尼 S2V 这个模型刚推出不久，我在真金 Hub 网站上也做了不少工作流和应用。真金 Hub 呢是我每天都在用的康复 UI 平台，非常好用。用视频下方的链接注册送1000点积分，每天登录还送100点积分。大家也可以看到，我在真金 Hub 的国际站加了一个团队空间，因为现在这个平台国内站和国际站已经完全分开了，国内站受安审的影响，不能生成这种破线的这种视频和图片了。所以说我在国际站搭了一个团队中心，在这个团队空间里可以自由的去生成各种图片和视频，包括破线的，把我所有的高质量的工作流和高质量破线的工作流都已经搭建在这个团队空间里面了。这种马老师头像的都是破线的工作流哈。工作流为了方便大家使用呢，我都在上面构建了应用，使用非常方便哈，也没有任何限制。小伙伴对这方面感兴趣呢，可以后台私聊我发入团2个字哈，会自动掉落入团指导，大家可以到我团队空间里来玩。今天所讲的工作流是本地跑的一个工作流，因为有几个关键的节点还没有构建在人民 Hub 后面人民 Hub 支持了这些插件和节点呢，以后我会把这个工作流也构建在这个瑞金 Hub 平台上。相似的功能我已经在瑞金 Hub 上构建了很多了，在这个团队空间里，像双人的、单人的、配音的，我都有构建。具体讲一下今天本地跑的工作流，我这个工作流在本地8G 显卡就可以跑，小显卡就可以支持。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这个电脑的配置，8G 的显卡。8G 的显卡就可以生成贝尔尼尼 S2V 的长视频，这个工作流是很不错的，解决了小显卡的痛点哈。工作流包括相应的节点模型，我都会放在视频下方的网盘里。喜欢玩贝尔尼尼这个模型的小伙伴可以下到本地来用。今天具体讲一下这个工作流。最上面是for循环，for循环给大家也讲过多次了，输入呢是图像和音频，输出也是图像和音频。下面这些功能都是在这一个循环里来跑。这边输入模块，那这个关键输入节点先放后边讲，先把这些节点都是什么用处给大家讲一下。这几个节点是贝尔尼尼官方工作流自带的，其实磁模板的节点。像现在是图生视频的，那你就选图生视频；如果是视频编辑的，你选视频编辑，这样都可以选的。贝尔尼尼这个模型前期也给大家讲过，不同的功能是要不同的固定的提示词的。其实这里面加上去这个固定提示词模板以后呢，可能稳定性更好一点。但是如果没有这个提示词模板，它也基本上不影响生成，可能有一定的抽卡几率吧，只能这么说。下边这边是 SIM3 的遮罩提取节点哈，这个节点呢很方便使用哈，大家在这里输入你要提取遮罩的内容就可以了。比方说左边人物的脸，它直接就能把马老师这个脸给投出来，生成一个遮罩。这个遮罩是直接连在贝尔尼尼条件节点里来用的。那输入这块呢，最关键呢就是咱们今天要讲的这个多轨编辑器节点，这个是乱神大佬最新做的一个输入节点。这个节点用处很多，它可以支持很多模型包括 LTX2.3 的，包括浑圆的，包括现在的 One。贝尔尼尼是基于 One 训练的一个模型，所以说也支持贝尔尼尼的，还可以自定义，所以说它支持在很多模型的工作流上使用。那咱们具体讲一下这个节点的使用。这边是分辨率的选择，你可以自定义，你如果选自定义的话，下面输入宽高分辨率，你也可以选择固定的分辨率，也可以根据你输入的图片来选择自动宽高比，默认你输入图片的分辨率，可以长边，还可以自定义这样设置。下面这个就是图像的裁剪。在这里它分为多任务，为什么要用这个节点啊？你像for循环，大家之前用到for循环的话，每个循环基本上长度是固定的，或者是每个长度累加的、累减的，基本上都是有一定规律的。但是这里设置完多任务呢，比方说设置1个任务、2个任务、3个任务，你可以设置 N 多个任务，每循环一次呢跑1个任务啊，第二次呢就是跑第2个任务，第3次就是跑第3个任务。
这个功能流就是这样一个设置。所以说这个节点非常适合用在二循环生成长视频的工作流里。每个任务里在这里上传你电脑里的图片，它会自动识别conf里的你的图片，包括输出的这些图片都有。你也可以去文件夹里找你的图片，很方便。在这里上传图片，在这里写提示词，这块是用户的提示词，就自定义提示词。另外这边是系统提示词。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这边是空的，为什么是空的呢？它是默认是有的，是3个，一个 I2V 的一个 R2V 的，一个 I2V 的，这3个就是参考生视频、图片生视频、参考视频和视频编辑3种系统提示词。但这个节点系统提示词还是有点问题，它是可以自定义系统提示词的。你比方说你有系统提示词，你可以直接贴到这里来用。但是你如果说用它默认的这个地方恢复一下，它就是默认的提示词。你如果说不用自己的系统提示词，它生出来这个视频是有问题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生成的这种画面呢会有一堆的英文，所以这个系统提示词大家用的时候把它直接删掉，或者是用自己的系统提示词，不要用这个节点自带的系统提示词它是有问题的。这个问题呢，我也给乱神大佬已经反馈了，后面可能会去更新版插件。但现在如果说有系统提示词就用自己的，没有就删掉。每个任务呢都是这么来上传提示词和上传图片的，很方便。下面是视频编辑要用的一个轨道，上传视频就行了。今天是图生视频，所以说只上传了图片就 OK 了。最下面是音频，你自己的一个音频。你可以伸长和缩短，可以调节这个音频的长度，根据你的需要来。单个任务尽量和音频对应起来，像这个地方尽量是在没有过渡音的这个地方，没有连续语音的地方进行任务的切换，包括这里尽量在没有连续语音的地方进行任务的切换。2个循环拼起来，这个视频音频就比较流畅了。这是这一块。另外这里是可以调节这个音频的大小的，这里你可以听一下你自己上传的音频大小合不合适，你这里可以调节一下音频的大小。这里是调节你生成视频的帧率，最小是16帧。贝尔尼尼默认的是16帧，所以说设置计量就设置到16帧。如果说你有高帧率的需要，你可以在后面加补帧节点，我这边也有预留。这是这个节点，它配套的输出节点有这几个，第一个多轨任务输出。它这个输出是单任务的参数输出，这里可以指定你提取的是哪一个任务的参数，它是从0开始的。你0的时候是任务1，1的时候是任务2，2的时候是任务3。所以说做份循环呢，直接把它给连过来了，把循环里面的这个索引给连过来了。所以说你跑第一个循环的时候就是第一个任务，跑第二个循环的时候就第二个任务。你像第一个循环，那它输出的用户提示词，第一个循环你输入的提示词，因为我没有用系统提示词，所以说这个是直接输出的，我输入自定义的提示词。下面这个长度，第一个任务的总帧数，大家可以看一下，第一个任务的总帧数154帧，这个154帧是这个率乘以这个时长大概不到10秒，它是单个任务的总帧数。这边是单个任务所生成的图片，这个图片都进行了拆分，从左往右数，第一个图片 0 image 1，这样做了一个输出。这下面就是音频和视频，这里没用到。这边是多轨信息的输出，包括你设置的宽高分辨率，包括这个总帧数，这个总帧数就是3个任务的总帧数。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输出的是300多帧，16帧的帧率，大概也就20多秒，它是一个总帧数。这边是帧率，这边是任务数量，我这边是直接连到循环次数上了，这个是任务数。再下面就是这个多轨音频输出，第一个这个是合并音频，就是总的音频，这3个任务所用的总的音频。这个节点也是有任务索引的，是索引3个任务所对应的音频，就像任务1对应这块音频，它是任务对应的一小段音频，这边是整个视频所对应的音频，这样的一个音频输出这样用的。这边是刚才讲到的是遮噪的提取，在后面这个就是昨天讲到的贝尔尼尼 S2B 工作流了。我只是把贝尔尼尼这个条件节点从官方节点替换成了乱神大佬优化后的一个节点。这些乱神大佬的这个节点呢，我都会放在这个网盘里哈，大家可以下载到自己本地进行安装部署。就是高噪采样和低噪采样，中间我是加了防爆显存、爆内存的2个节点，一个释放显存，一个释放内存。在下面这边生成的图片组以后呢，一个连到上面进入或循环是哪家，另外一个呢接到下面。
下面这块是生成视频音效，也就是背景音的一个模块。这个模块是用 DASWA 这个模型生成的。我测试那个蒸馏版 FP8 模型来生成音频，它后面有很多乱七八糟的比较嘈杂的人声，所以说就没用蒸馏版 FP8，就用了 DASWA 的模型。DASWA 这个模型生成的背景音是比较好的。这个 DASWA 的工作流也用了前期的 DASWA 工作流，如果不懂的小伙伴可以去我前期讲 DASWA 那一期的视频里去看一看，其实跟这个官方的工作流没多大区别，因为是为了生成这个视频的音效嘛，所以说在这里做了一个 Q3VL 音效提示词的输出，把前面贝尔尼尼 S2V 模型生成的视频图片输入到 Q3VL 这个节点里，最终输出一个与视频对应的背景音的提示词，输入到这个 LTX2.3 这个工作流里，最终生成这个音频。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只是提取了音频，接入 for 循环进行循环内的累加。for 循环出来以后呢，生成视频和音频的一个合成。这边可以看到，这边对于音频和图像做了一个裁切。这边音频是从1、2秒开始的，裁切的1秒。如果不做裁切的话，它第1秒是0，起始索引是从第2秒开始。图像也是第2帧开始，对于图像和音频做了一个裁切。为什么要做这个裁切呢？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 for 循环的起始是输入了1帧的空图像，也输入了1秒的空音频，所以说要把这2个初始输入的空图像和空音频给裁切掉，是这样一个原理。下面是用到音频合成的一个节点，因为人声是自己输入的，在这里进行输入的，背景音是通过这个 LTX2.3 的工作流生成的，所以说要把2个音频进行一个叠加合并，把人声和背景音合到一起，双轨合并，这样才能导入到咱们的视频里。这个时长就是设定的这个时长，就是这个总帧数除以这率，得到一个时长，也就是音轨的时长，接到这里来。下面这些参数呢可以不用动，但是如果说你要求人声大一点，你调节这里，背景音的这个大小调节这里，最终把这个图像和合成后的音频导入到视频合成里面。今天这个工作流呢稍微有点复杂，它分为好几块，特别是这个多轨编辑器非常好用，它可以用在各种工作流里，作为输入的总节点来用。它因为比较灵活，可以灵活的调节任务的时长，非常适合跟这个 for 循环来进行配套。这个是今天的工作流，这个工作流比较长，希望对大家有用。这个工作流包括工作流里所用到的新节点，包括它用到的这一些模型，我都会放在视频下方的网盘里，方便大家自己下载后在本地部署。喜欢的小伙伴帮忙给个1键3连，投个币，谢谢各位老铁，谢谢大家。